老板请来一个海归高材生，新官上任第一把火就烧到我头上了。我叫林国华，今年60岁，跟着公司干财务28年。我亲手搭起的这套财务底账，经历了无数次税务查核审计，从来没出过半点差错。还有5天，我就要正式办理退休手续。半个月前，大老板还说，等我站好最后一个班，就给我办个风光的欢送会。第一个就是林叔，新总监还没到，火先烧下来了。都看到了吧？财务部立刻召开整改大会，名单上的人一个都别缺席。林国华，你这种老员工就是拖公司后腿的人。好的，唐总监。我知道你们以前是怎么干活的，但是从今天起，过去的规矩全废。我只看数据，不看资历。特别是某些仗着年纪大就混日子的老员工，在我的团队里，没有任何人可以养老。红烧肉出锅了，外面下雨，带好伞。林国华，你要干什么去？下班啊，唐总监，5点半了。我刚刚在会上说的话你没听见吗？今晚所有人留下来，把过去3年的账目全部重新按照我的模型梳理一遍。9点之前谁也不准走。唐总监，我的日常工作已经做完了，如果需要加班，请提前走公司的加班审批流程。你跟我谈流程，我就是财务部的流程，我不让你走，你就不能走。我干了28年的财务，知道规矩比嗓门更管用。打卡成功。邮件刚弹出来，我就知道，唐薇这封全员通报是冲我林国华来的。林国华无视部门纪律，公然顶撞上级，拒绝安排的合理工作任务，工作态度极其敷衍，现给予全公司通报批评，扣除当月全部绩效。紧接着在公司群里，唐薇点名发话，把我架到所有人面前示威。点名林国华，公司花钱请你来是创造价值的，不是让你来当大爷的。如果连这点拼搏精神都没有，趁早给年轻人腾位置。财务部的赵玲看完消息，立刻在群里附和，支持唐总，团队就需要这种狼性文化，不能让一粒老鼠屎坏了一锅汤。那几个平时喜欢拍马屁的主管也在底下回复。唐总说的对，坚决拥护公司改革。林叔，唐总让你去他办公室一趟。邮件看到了吧？看到了。这就是你不服从管理的代价。我查过你的档案了，连个 CPA 都没有，也敢在财务部混这么多年。唐总监，公司早期的账不是靠证书做出来的，是靠一笔一笔算出来的。少拿过去那套糊弄我。我现在给你2个选择，要么今晚开始给我老老实实加班，把过去5年的纸质凭证全部电子化，输入我的新系统；要么你自己主动写辞职信滚蛋。如果我都不选呢？林国华，你真以为公司离不开你？你这种老员工就是公司的毒瘤。你要是不主动走，我就走流程优化，以严重违纪为由，你1分钱赔偿都别想拿到。好的，唐总监，您动作快点，我怕赶不上退休前到账。他大概没见过被开除还这么高兴的。你什么意思？没什么意思，我等您的解除劳动合同通知书。下午刚上班，唐薇便带着赵玲走到了我的面前。林国华，既然你不想干了，现在就把工作交接一下，把公司的网银 U 盘、税务密钥，还有所有银行的预留印信全部交出来。唐总监，根据公司的财务管理制度，核心 U 盘和硬件的移交需要大老板的亲笔签字，并且要在
内审部门的监督下进行。你在教我做事？我是财务负责人，部门相关事项我来协调。负责人目前不在本地，这类常规事项不需要特意告知。林叔，唐总安排的，你配合下就好呗。这些资料你保管了这么久，是不是有什么顾虑，怕唐总核查呀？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。造谣是要负法律责任的。谁造谣了？你要是心里没鬼，干嘛捂着 U 盘不放？林国华，我以财务总监的身份命令你，现在立刻交出所有密钥，否则我就报警，说你职务侵占。好，这些可以交给你，但是印鉴卡在银行的保险箱里，需要双人持证才能取出。都什么年代了，还印鉴卡？我的新系统全部都是无纸化审批，只要有 U 盘就够了。去把这些插到新系统上，下午就把这个月的供应商尾款和员工工资发了，让他们看看什么叫外企效率。唐总监，明天才是15号发薪日，而且公司的对公账户是老户，有特殊的风控设置。闭嘴吧你！别拿你那套陈芝麻烂谷子经验来恶心我。我的系统对接的是国际最先进的算法，风控比你那个人工脑子强10000倍。交接完了，你现在就可以收拾东西滚了。开除通知书我会让 HR 直接寄到你家里。全公司关于解除林坚华劳动合同的通知：旅游是拒不服从管理，顶撞上司，严重违反公司规章制度，依据员工手册第15条，予以无偿辞退。大快人心，毒瘤终于清除了，财务部的空气都清新了。辛苦大家了，新系统已经上线，今天下午我们就能完成本月所有打款任务。今晚我请客，大家庆祝一下。谢谢唐总，谢谢唐总。他们以为我是在离开，其实我是在等最后一份证据。林叔，这是辞退通知书，唐总让您签个字。公章、签名、通知书都齐了，这才叫白纸黑字。林叔，您别太难过。我不难过，叔高兴着呢。林国华，离开这家公司，你这种年纪就只能去扫大街了，这就是你不懂变通的下场。唐总监，字我已经签了，法律程序已经生效，希望明天这个时候你别哭着求我回来。求你？你脑子坏掉了吧？赶紧滚！退休前最后4天，他们亲手把我的后路铺好了。距离公司每个月雷打不动的发薪日还有不到20个小时。那个只有我知道的大额转账风控系统必须配合动态受浪器，它马上就要发威了。第2天上午10点，公司那边终于开始慌了。电话一通接一通，急的是他们，不是我。哎，唐总，怎么回事？几个大供应商打电话来骂娘了，说昨天答应付的尾款，今天不仅没到账，连公司的打款账户都显示异常了。唐总，员工都在问，今天15号了，工资还没发，有几个要还房贷的已经急眼了。系统正在对接切换中，银行那边有延迟，大家稍安勿躁，下午一定到账。我听完唐薇发的语音，轻笑一声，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。20多年前开始，这份老账户协议有一条硬规矩，单日转账超过100万，除了 U 盘双重授权，还必须输入动态命容器生成的密码。昨天，唐薇为了证明她的新系统够快，强行把几百万供应商尾款和全人工资一口气全提交了，可少了最后那道验证，
银行后台根本不会认这是一笔正常付款，在银行眼里，这就像又绕过公司授权，正在往外转移资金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公司现在的对公账户已经被银行封了。唐总，不好了！银行客户经理打电话来说，我们的账户因为涉嫌违规操作触发了红色警报，现在被双向锁死了，资金只进不出。账户锁死了，我们这个月工资怎么办？供应商说下午不打款就停止供货，这可是大项目啊！林国华，你到底在系统里做了什么手脚？唐总监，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。我昨天已经被你开除了，什么手脚都做不了。你少装蒜！系统提示缺少一个什么动态验证，那个验证器在哪儿？你是不是故意藏起来了？唐总监，昨天是你亲口说你的新系统对接国际先进算法，不需要我那套陈芝麻烂谷子的经验，也是你亲口命令我交出 U 盘就可以滚了。我都是按你的指示办的呀。林国华，我现在命令你，立刻把那个指令器送回公司，否则你就是蓄意破坏公司经营，我要报警抓你。唐总监，你可能搞错了一件事。第一，我已经不是你的员工了，你没有资格命令我。第二，那份解除劳动和合同的通知书上白纸黑字写着我已经完成所有交接。第三，那个口令器，昨天我交接的时候就放在我工位左边第2个抽屉里，是你们自己当成垃圾扔掉了。林叔，你一定有办法的，对不对？银行那边说，如果今天下午3点前不解冻，不仅资金发不出去，还会影响公司的征信。唐总说这事全怪我操作不当，要让我承担损失。小赵啊，我是真没办法，解冻需要法人或者财务负责人的证件原件，加上银行预留印益去线下网点办理。那印件呢？昨天我说了，印件卡在银行保险箱，而开保险箱的钥匙被大老板带去国外了。唐总，供应商的车已经堵在工厂门口了，说不见钱不卸货，生产线停1小时损失10几万，这责任谁担？汤总，员工情绪很大，已经有人在给劳动局打电话了。林国华，你开个条件吧。怎么，唐总监这是在求我？你别太过分，我知道你就是想要钱。你回来把账户弄好，我私人给你包个2万的红包。之前的事儿，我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可以撤销对你的辞退。2万，唐总监，你在国外读了那么多年书，难道没学过国内的劳动法吗？我在公司干了28年，你以莫须有的罪名违法辞退我。按照劳动法规定，需要支付经济赔偿金标准是每年工龄支付2个月工资。我的月薪是3万，28年就是56个月，乘以3万是168万，加上我今年未休的年假，以及你没有提前30天通知的代通知薪，零零总总加起来不多不少，正好180万。180万？你疯了！你这是敲诈！我这只是合法的经济赔偿。唐总监，你发给我的辞退通知书，我已经提交给劳动仲裁委员会了，公章盖得清清楚楚。你现在说撤销就能撤销吗？你算计我！是你自己盲目自大，把你嘴里那个拖公司后腿的人变成了你的催命符。唐总监，今天下午3点之前，如果不给供应商打款，构成的违约金可是几百万起步。这笔钱大老板回来恐怕要从你的海归年薪里扣了。兢兢业业干了28年，这口气，我今天终于能松下来了。唐薇，我刚下飞机，供应商的电话就打爆了我的手机，工资没发，尾款没付，账户还被银行封了。你到底在公司干了什么？阿凯是技术部骨干，也是平时跟我关系不错的年轻人。
林叔，大老板发飙了，直接在办公室把唐薇骂哭了。唐薇还在甩锅，说是你走之前故意破坏了系统，隐藏了口令，才导致账户被锁。大老板气疯了，说要报警抓。您是林国华老师吧？公司这边收到情况反馈，说离职交接后，系统权限和资金流程出现异常，需要跟您核实几个问题。麻烦您配合我们做个情况说明。老林啊，老林，我待你不薄吧？你马上就要退休了，怎么能干出这种事儿？公司账户被冻结，几千万的资金动不了，你这是要毁了我的心血呀！两位，就是他，他走之前没把动态指令设备交代清楚，现在还拿180万补偿说事儿。两位，先进来坐，正好我也有一份材料要交给你们。第一，这是公司的交接清单，上面有唐总监和财务部出纳小赵的签字，确认证明我已经将所有物资移交，不存在藏匿。第二，口令器是被他们当成垃圾扔掉的，公司内宁走廊的监控应该能拍到保洁阿姨清理我工位的画面。第三，关于180万补偿，这是我的劳动合同，以及唐总监发给我的解除劳动合同通知书。我已经提交了流程受理材料，那180万是合理的协议约定赔偿金。老板，我跟着你干了28年，从来没出过半点差错。你请个海归精英回来管财务，我没意见；你想改革流程、换新系统，我也没意见。但他不懂国内的规矩，瞎指挥导致账户被锁，出了事又反过来往我头上扣黑锅，这锅我不背。你不是说是他偷偷拿走的吗？老板，我当时不知道那个破东西那么重要，是他没有提醒我。我没提醒你。唐总监，明天才是15号发薪日，而且公司的对公账户是老户，有特殊的风控设置。别拿你那套陈芝麻烂谷子经验来恶心我。我的系统对接的是国际最先进的算法，风控比你那个人工脑子强1万倍。闭嘴！情况我们了解了，这属于公司内部的管理纠纷和劳动纠纷，不构成刑事犯罪，建议你们通过劳动仲裁或民事诉讼解决。完了，供应商说今天不打款就起诉，银行那边因为触发保护机制，账户要锁死至少3天，公司这回要元气大伤了。老板，其实这也不能全怪我，国内的银行系统太落后了。如果在国外，我的这套模型甚至只拿……你给我闭嘴！国外模型，老子花100万年薪请你回来，是让你来砸我饭碗的吗？老林啊，你看咱们这么多年的交情了，这次是小薇年轻不懂事儿，我替她向你道歉。你肯定有办法解开账户的，对不对？你回公司那个什么开出通知作废，你只要把这个难关渡过去，我保证给你办个风风光光的退休仪式，再给你包个大红包。以前只要他这么低声下气，我总会心软，替他收拾烂摊子。老板，晚了，我现在如果插手公司的账务，就是非法操作。而且就算我回去，也解不开。唐总监，你昨天下午为了展示你的外企效率，不仅发了工资，还用你的新模型向税务局提交了本季度的企业所得税预缴申报，对吧？是啊，我的模型自动避税，给公司省了将近200万的税钱，这难道不是我的业绩吗？你笑什么？我笑你无知者无畏。你在国外学的那些所谓的避税模型，放在国内，在金税4期的大数据天眼下，就叫偷税漏税。你胡说！我的算法是完全合法的。合法？你为了凑账面亏损，是不是把公司3个月前报废的一批老旧设备强行计算了折旧？你是不是把几笔跨年的预收项直接挪到了表外？报废设备折旧、预收款调整、账
账面亏损测算全部按模型跑一遍。今天下午我要把本季度的税务申报一起提交，看见没有？这才叫效率。报废设备继续节制，预存款随便调整，再硬凑账面亏损，这些操作放在国内税法里都是非常明显的异常数据。你昨天下午一提交，税务系统那边就会亮红灯。不出意外的话，税务局的人现在已经在去公司的路上了。老板，银行账户被锁只是因为缺少指令，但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今天下午税务局的稽查科应该就会上门了。老林，你说真的？我干了28年财务，什么时候拿税务的事情开过玩笑？请访处长问过程。税务局稽查科的人在公司，让法人马上回去协助调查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老板，现在唯一的办法是你马上回公司配合税务监察，只要你主动补交税款，缴纳滞纳金和罚款，或许还能免于刑事处罚。至于银行那边，等税务的事情查清了，你拿着罚款缴款书去银行解释，自然就能解冻。老林，你跟我一起回去，你最懂公司的账。老板，我只是个被通报开除的前员工。昨天唐总监在群里通报批评我的时候，你在群里可是点了个赞的，说明你也是认同他的狼性文化的。28年，我给你守着底线，挡了多少次风险？临了你嫌弃我拖公司后腿，想让新人把我一脚踢出，连个招呼都不打。你们惹出来的烂摊子，自己去收拾吧。你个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蠢货，老子被害惨了！啊！你马上给我滚！公司的损失、税务的罚款，我会让法务起诉你，你倾家荡产也得赔给我！林国华，你是不是一开始就算计好了，故意看我跳坑？唐薇，我没算计你，是你的人性和傲慢算计了你自己。你觉得年纪大就是没用，你觉得按规矩办事就是效率低，你觉得手握权力就可以随意践踏别人的尊严。我只做了一件事，就是顺从了你的傲慢。现在带着你的傲慢，滚出我的家！1周后是我60岁生日，也是我正式退休的日子。我穿着那件准备退休时穿的内外套，走进了劳动仲裁委员会。公司法务早早等在调解室门口，见了我，比在公司时客气多了。大老板没来，听说那几天补税、罚款、违约金，压得他喘不过气。他一边卖房产，一边到处借钱。以前他嫌我守规矩麻烦，现在才知道不守规矩的代价才是真的麻烦。林老师，这是公司的调解协议，180万的赔偿金，加上您这几天的精神损失费，一共200万，钱已经打到您的卡上了，您查收一下。谢谢小凯。公司那边怎么样了？惨不忍睹，缴完罚款，公司现金流断了，裁了1半的人，赵玲也被开了。至于那个唐薇，大老板把他告上了法庭，要求他承担重大差错造成的损失。今天是你退休的日子，我在附近的饭店定了位置，快点过来给你庆祝庆祝。好，我不再是那个每天准点下班的老财务，现在我拿着200万，准备好好享受自己的退休生活。退休后的第一个清晨，我没有再被闹钟叫醒，那只陪了我28年的老闹钟，
就安安静静地停在床头。我醒来以后，走到阳台，给从公司带回来的那几盆绿植浇了水。老伴儿把早餐摆上小桌，又摊开了早就准备好的旅行地图。我在地图上圈下第一站。这一次，我不用再赶着去公司打卡了。他们说我拖公司后腿，可真正拖垮公司的，从来不是年龄和经验，而是不懂规则，也不敬畏规则的人。